我连某女生都爱你，我爱你嘞。给你要个摆到底，你这个话很是绝，我还没看到别人笑嘞。感觉我这笑了就没正经了。一对内地男女生寻日凌晨在理大宿舍对开巴士站做出激烈行为，到晏昼就有段97秒片在网上被人掟来掟去。原来他们凌晨12点几，怀疑已经在九龙塘一间巴，旁若无人，公然前面噶啦。咁啊，我会同之后再落去系啊，即系撞到佢哋咯。自称读城大嘅 Harold 就话，对方同台8至10个人都系讲普通话。对男女又揽又锡，嗰度 waiter 都离开声赶佢哋走啊！食咗两三个字到啦，应该半个钟内，跟住就个男嘅出咗去啦。两个喺酒吧外面又之前多半个钟就走人。到日头 ，Harold 个 friend 见到段网上片，衫裤鞋都一样，示意佢哋走咗去下场，呀呀呀！而警方事后就以涉嫌猥亵暴露拉咗个19岁姓杨嘅男仔，而浸会大学就承认系佢哋嘅学生。